如何科学地认识辐射。一说到辐射这个词，你可能马上就能想到这些东西。但是你有没有想过，这个听起来很可怕的辐射到底是什么呢？其实我们日常生活中说的辐射，它的主角就是电磁波。电磁波这个词听起来挺高冷，但它对我们来说并不陌生。太阳光其实就是一种电磁波。实际上除了太阳以外，苹果、人体、电子产品，世界上任何高于-273.15摄氏度的东西也都在发出电磁波传递能量。顺便说一下，这个-273.15摄氏度就是绝对零度，世界上没有任何东西的温度比它还要低，也就是说世界上的任何物体都在发出电磁波。这是不是有点不符合常识？其实一直以来你周围的世界的确每时每刻都充满了电磁波。你觉得这件事奇怪，只是因为你看不到大多数的电磁波，而那些能被你看到的电磁波叫做可见光，它只是电磁波的一种。那么电磁波有些可见有些不可见，就是因为它们的频率不同，也就是它们在一定时间内画出的波浪数量不同。这一部分电磁波就是可见光，而这些电磁波都是肉眼看不见的，手机、平板电脑、路由器都在发出这种看不见的电磁波。没错，电磁波就是这样一直在你身边默默地存在着。现在我们已经知道世界上所有的东西都在发出电磁波传递能量，那么这个通过发射电磁波传递能量的物理过程就是电磁波的辐射。也就是说，我们平时说的手机、电脑的辐射，其实就是这些电子设备向我们四面八方传递的能量。这个能量的大小就决定了辐射对人体有没有危害。刚才我们讲过，电磁波有不同的频率，频率越高它的能量就越大。右边的电磁波因为频率非常高，可以在短时间内传递巨大的能量，甚至直接破坏人体细胞造成病变，这种辐射是会危害健康的。而左边这些电磁波传递给人的能量就小多了。我们平时说的有辐射的电子设备，手机、平板电脑、路由器，它们发出的电磁波都属于左边这种，能量比较小，不会直接破坏人体细胞。实际上手机辐射对人的影响主要是非常微弱的热效应，使用手机比晒太阳受到的辐射量还要低。至于手机辐射的其他效应，世界卫生组织在致癌性评级中把手机辐射和咖啡、泡菜都评为2B 级别，比2A 的牛肉、羊肉、猪肉还安全。所以说从人体健康的角度来看，手机这类电子产品的电磁波辐射其实是没有必要防的。而市面上所谓的防辐射贴纸宣称可以屏蔽99%的辐射，但实际上它的材质只是含有金属元素的石头或者普通的纸片。贴一个小小的石头或纸片就想屏蔽向着四面八方发散的所有电磁波辐射，当然是没什么卵用的，这些只是一种商家的营销手段而已。其实生活中这些常见的电磁波辐射没有你想象的那么可怕，所以手机该用还是要用，太阳该晒也还是要晒的。